又是跑山的一天，体验找棒儿的快乐。出汗了。今天的目的地稍微有点远，光走这个小路就得10多分钟，我还看不到头了。这个地方右手边是人家的板栗园子，往左边就是乱七八糟的杂树。翻过这个杂树林子，过了杠，是一个30、40年的驻参园子，所以杠这边应该会有籽儿货，就是调过来的籽儿。今天这个地方草药也很多，这是川地龙，这个是天南星、乌头，这儿还有神经茶，这儿还有这么多青苔，青苔抠一点，待会儿看棒槌裹起来，还是很松软的。该说不说，这是什么情况呀？关键是我上来没有3分钟了，本来我以为这是个小巴掌，结果仔细一看是个二甲子，但是不知道被什么东西给踩了一个，踩掉一片叶子。应该这个应该是它掉的叶子。这上面肯定有大的货，至少有它的娘，前提是没有被别人给挖走。这块肯定有。这边有好多这种又深又大的脚印儿，应该是野猪走的，希望别碰上它。我说什么了？棒槌！从我刚才看到二甲子的地方，往这儿往上爬了，能有8米到9米的距离，一个大4匹叶，多漂亮！这儿还有一个小巴掌，也是他甩的籽。我操！这儿还一个，这个一个灯台子，我操，这俩什么关系？一个从灯台子从它上边，它能把籽甩到上边去吗？上边还有吗？难道？哇，这个太漂亮了啊！一个大的4匹叶，种子也够多，而且台杆也够粗。有人一直说这是林下参，林下参，这真不是，这个就叫飞籽儿，是从别人人参园子里边飞过来的，鸟叼的，松鼠子叼的，就是这种情况。这真不是人家林下参园子。这边从明朝有着400多年的种植人参的历史，像这种飞籽儿沟塘子里边很常见，只是这个年头高的不多，像20来年的这种很多。大4匹，漂亮不？我都有点舍不得抠的。那个不抠了，这个待会儿看看。这个有可能就10年8年，但也有可能20来年、20多年都有可能。刚才就看到这一个崽子，结果往这边仔细一看，还有俩，这儿一个小巴掌，这一个二甲子。所以说这地方只要别遇上抠参的绝户手，大小通吃的那种，像这种参断不了根儿，会一直有。还是老规矩啊，低于15年的货不拿。还有人会有疑问，说你现在把它挖了，种子不就浪费了吗？不会，像去年、前年掉的种子都是在这块了。我挖它的时候，把土往下一扒拉，埋上之后，第2年还是会出苗。闪闪炉看看，天灵灵地灵灵，整根大货行不行？哇，看了吗？这叫什么？你们说？瞎耗的洞，我的心又凉半截了。什么情况这是？先闪闪炉看看。哇，杆儿还是很粗的，土很松软，非常的松软。哦，哇，这是体吗？钉吗？这啥呀？我这有石头。不行，我得上家伙事儿。完了，心彻底凉了，白在这儿叨逼叨逼半天，结果是个小年轻，而且还回路了。这个炉头回到根儿了，肩膀上有点纹，但是不值当的挖呀，只能再埋上。
白扯了半天。待会儿看看那个，有可能那个都比这个年头长。挖个坑，埋点土。这个应该是埋的越深越好，它的芦头到时候长出来漂亮。种子掐不掐呢？不掐容易被别人发现，掐了就浪费种子了。不掐了，赌一把。上边这个灯台子也不行，而且从这儿也回过炉。哎，今天财运不济呀，白高兴了，看两个人。来了，拜拜，上去找他妈。上山2个多小时，虽然没得到人参，但是山老爷赏了我一束的山樱桃，也算是失之东隅，收之桑榆了。摘点儿，先吃为快。捡着红的摘，山樱桃就得这样吃。酸爽。来肉丝，叫你吐壶。吃完樱桃，继续找。乾坤未定，你我皆是黑马。总结一下今天的战况，算得上是虎头蛇尾。修整一下，吃个糖饼，二他妈妈给烙糖饼。还是有点不甘心，再找一会儿。既然找不着大飞子儿，就来之前这老池子里看看。结果也特别干净，刺儿槐和这个落叶都长这么粗了，但是一根棒槌都没看见。这儿倒是有一个山葫芦贝，弄不着棒槌就弄阴阳货，反正不能白来。阴阳货不少，小3匹。看看它下山，太累了。我去，这根是一个真正的老池底子，不但回过路，体还被虫子给啃了。年头够用，但是不值钱。本来还想着今天挖几个新鲜的，怼到这个鹿茸瓶子里边，结果运气不给力，走错道了，白跑。只能怼这个，这个也是老池底的，这个是前些日子抠的一根蜜货，须子已经烧了，待会儿就放这里边啊。行，待会儿我自己放。不相信你的审美。切，我还不给你放。看我这助理知道我上山累，特意帮我分担一下。那可不，我可是正宗的贤妻良母啊。贤妻良母，你别让我刷碗就行。不用。这个也是老池底子。这几个没一个籽货，这个也是老师，就今天就收获这一个。我看看你这审美的啊，咋放的？绝对比你强。哎呀，你觉得吧？绝对手艺人。整个大棍儿。正不正啊？看往下怼一怼，虚的弯没事哈。没事。弯才显着美了。哎，我看这鹿茸怎么像变大了似的？显玻璃显的这个。放大了是吧？这色儿还渐变色，搁这下边都是血。血才是好东西了。知道吧？回头我也整点啊。整这个得入了秋之后。现在整不行，太热。这个得放里边，放背面。行。放扉叶，一边一个。哎呀，行，这么一放确实好看，是吧？还得你呀。别飘啊。这个等干了，放这里。干了再放。这个我都给结成块了。这个你更不干喝。这个有膻味儿。这色儿太深了。这就这样了啊。行，挺好。盖盖儿，泡着吧。秋天喝。